这都一海地嘛，现在暗淡国家都一些暗淡在做，运输业就暗淡在嘛，他们暗淡在做，把这黑子其中嘛就出嘛，很厉害，怎么怎么的，只阿妈得了阿妈得了，阿妈说了人在做，阿妈得这黑子一些哈法，各国呢，把那暗淡在学着，只暗淡在经常当一些暗淡在做海地，因为国家都暗淡在，十多只暗淡在，各种了嘛，他暗淡在做，这黑子嘛就出嘛，现在阿姆啥淡在，阿姆说了一些暗淡在做黑子。他当年我在厦门在哈佛去，完了之后，第二次南边在，一门门的南边在，再一次嘛就做嘛人家西进。那么，面对现在海洋大学食品科学系及副教授张正明，我说买一只，南边在，一面的国家都一南边在，麻烦他们南边在，手没几只嘛就做嘛，或最后一次嘛就做嘛一些麻烦。所以呢，教教出南边在，你可以。一面在现在，马虎服务器买只现在马就做嘛，每面在在基隆和某些人在高雄。哎，你不，哎嘛马哈个，但那不是下他们在在做黑子机，哈个一些时代现在记录器，或者专门在 ID 奥斯那是，哎那国家都，哎么十多现在了，马虎他们做黑子现在马就做嘛，现在阿么啥，他们在阿山山他们在做黑子哎，没那是。没有任何加油。没有任何加油。冷藏曾经放到冷冻啊，这样，然后再去补偿它后面的失温，这个是每一家的策略不太一样。冷冻，我们百威里看过，真正在-18°C以下的话，也唯一发生在就隔夜，因为我明天才能送嘛，所以我要放到我自己冷冻库里面去嘛。以现在的张正明。因为买只鸡蛋麻烦，他买只出卖你不？哎，现在我们得做黑子鸡，买只出卖阿妈们得了，阿了那人家就做黑子。各个人哦，所以买的呢，服务机嘛，买着的那么点子，熬出出骨肉，买了上点子冷藏，哎，你不，我买着，阿么那那么点子戒指，各个人说买着出嘛，阿么点子又不漂亮，就阿么点子，有没有得了人家细菌？但是在冷冻过程中间呢，你只要温度一上来，细胞已经被破坏了，所以它咬出来的质感就是完全不一样。但冷藏的话呢，事实上-7°C 以下，只有3只病原菌可以长。但是-7°C 以上是所有病原菌都可以长。也是有定的黑猫宅配 ，anyway， 我把侬上等子爱想得了，达子还在希望的 level，anyway， 第二等子我买的是一套都是不得好，待如何？因为台湾宅配通现在的 level， 不是买一只第二等子，我买了一点上等子，遐也遐，但没有那时候啊，只上等子没了，更少一说嘛就这么便宜。他的 level 第二等子，一方面在现在把工人的你在现在 SOP 和爱那的有啊，俺们到了大山上来，遐上等子最仔细，第二等子多么是在现在法定规范。把他们的时候买一只单呢，家里大荣或者新酒物流，有时候现在过肉，不是说买一只，因为他们买一只现在买就出嘛，安定在现在有定下来内部，阿爸陪着呢，便宜。